果你前女友都没有出现的话怎么办？经过对啊，我来到南洋街，幻想有一天我会在人群里遇到他。老板，这可以修吗？抠机耶，同学你玩我啊？你不记得里面写什么？不记得耶。不记得的东西就不重要了吗？来送考卷哦。你先放这里好了。你好吧？没事。喂。我想把这些东西送还回去。我相信，当他们的主人再次见到他，那些美好的时光就会重新被想起来。有法阿姨那次转弯，你认识啊？还是我们把寻宫启事真纸被寄送出去？又在和彼此分手，过分。留在地面的小羊告诉自己，数到一百的时候，他就要离开这个地方。如果数到一百了，他都没有出现呢。我靠！你不会以前也修过抠机吧？这个是我的兴趣。啊，你跟我扯来扯去，是爱不扯掉，还是根本没有出现？这个人很痴情。1314，够下河嘛？是在报名牌啊？这里的人都想知道更多的答案。什么天啊？为啥说 no 呢？而我只想知道一个答案。好久不见。